坚强的我们，没人疼的时候自己爱自己，没人帮的时候自己去努力，困难面前不低头，坎坷路上向前走。人生难不难在于自己怎么看，社会险不险看自己勇不勇敢，强者把泪擦干，把伤藏匿，一个人若无其事的承担。有多少人从来不知道什么叫坚强，直到有一天除了死撑硬扛别无选择时才明白，所谓的坚强就是再累也得干，再苦也得受，把自己当成所有人的支柱。没有谁生来就坚强，而是经历坎坷遭遇打击后一点点的站起来，才慢慢积攒的。倘若不坚强，如何面对困难，如何应付自如？坚强的我们不相信眼泪，只会挥洒汗水，靠自己改变生活，宁可苦点累点也不求人帮衬。坚强的我们不哭泣，不求人，把泪忍住，把头抬起，用自己的双手创造幸福，用自己的肩膀扛起责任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